你见过会喷火的史莱姆吗？冒险者公会里，男人嚷嚷着看到了会喷火的史莱姆，同伴都笑他肯定是眼花看错了。这个世界上怎么可能有史莱姆使用这么强大的魔法？笑死！你看到的怕不是萌王。话刚说完，男主玉丝来到公会上交委托任务，看他两手空空，前台妹子丽丽以为他任务失败了，只见他肩膀上的史莱姆大嘴一张，成堆的疗伤花就被吐了出来。丽丽惊呆了，赶紧去通知分部长。分部长已经见怪不怪了，这个魔术师总能搞出一些让人眼前一黑的花活。玉丝提醒分部长，他在森林里遇到了强劲的魔兽，下一秒就有人冲进来大喊不好了，森林里升起了狼烟，有大批魔兽出现。玉丝立刻联系森林里的史莱姆伙伴，果然有上万魔兽倾巢而出，目标就是他们所在的城镇。分部长立刻下令让冒险者们赶紧撤离，冒险者们当然不干，城里还有很多手无寸铁的百姓，他们要是走了，这个城市就彻底完了。但上万魔兽根本不是他们所能抵御的，尽可能让更多的人活下来才是最优的选择。雨丝默默举起手，说自己有办法。他从史莱姆的嘴里取出了一截骨头，这是龙的骨头，能够再现一次龙的火焰。因为玉丝的魔术使身份，大家都对他能再现龙焰的说法感到质疑。只有一开始说看到史莱姆喷火的冒险者，在看到玉丝肩头的史莱姆后选择相信他，毕竟他们现在也只有这一个办法了。冒险者们齐齐出动，在城门口严阵以待。森林里，玉丝的白狼正全力收回散布出去的史莱姆们，第一批魔兽已经逼近城门，和冒险者们混战在一起。玉丝登上天台，大手一挥，打开技能面板，在一群眼花缭乱的魔法中寻找就能保护城市又能大范围攻击的魔法。羊角少女突然联系他，说附近有可疑人士，对方将一块红色石头放在了地上。通过共享视觉，玉丝发现对方拿着魔石，魔兽应该就是他召唤出来的。玉丝能通过魔法传送阵和史莱姆魔法共享，3只史莱姆通过羊角少女的能力传送到黑衣人上空。玉丝立刻发动魔力网困住黑衣人，紧接着用结界和解咒魔法破坏魔石。这没想到，在发现计划被识破后，黑衣人直接服毒自尽。白狼带着史莱姆赶到城市，见前线冒险者战斗艰难，魔兽数量实在太多，他们迟早要被拖死，于是分出了3只史莱姆去帮忙。就在冒险者们危机关头，史莱姆喷出火焰打退魔兽，这些大家总算是相信了，真的有会喷火的史莱姆。忙得不可开交的玉丝叫出偷看的丽丽，让他去找分部长，通知冒险者马上回城。史莱姆全部出动，围成一圈包围城市。就在大家就位，玉丝准备动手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有2人被大型魔兽缠住，无法脱身，对方大喊着向他开炮。玉丝当然不可能打自己人，白狼突然冲出，一口咬断了魔兽的咽喉，带着冒险者跑回城里。玉丝迅速张开大型结界保护城市，中烟业火激射而出，他随手一放就是能毁灭城市的大型火焰。除了被保护的城市，周围的一切都淹没在了火海之中。众人惊呆了，这就是魔兽使的威力吗？大型魔法的释放是要危及生命的，一记中烟业火下去，玉丝的MP直接降到万负。然而居然还有魔兽没有死，如果要再使用魔法，只能使用 HP 补充。虽然知道会对身体造成负担，但玉丝还是强撑着起来指挥史莱姆再来一次。第2发中烟业火下去，魔兽被消灭，但玉丝也失去意识晕了过去。分部长带着人进入森林中查看，发现了已经烧焦的黑衣人以及坏掉的魔石。劫后余生，冒险者和市民们正热闹地举行着宴会，这还要多亏了玉丝拯救了这座城市。丽丽给苏醒的玉丝端来晚饭，然而等到第2次来的时候，玉丝已经带着伙伴们默默地离开了。不过他还多留了一个心眼儿，留下一只史莱姆偷听分部长的调查结果。这次引发魔兽暴动的人似乎隶属于某个神秘的组织。不久之后，玉丝来到了另一所繁华的城市，史莱姆们太能吃，玉丝的肉都是论只买。街上突然传来骚动，听说是中央派了一名厉害的祭司。玉丝来到冒险者公会登记组队，前台小姐发现他是魔兽使之后有些为难，毕竟这个职业太菜了。不过在看到他有锁敌能力之后，前台就立马改口，锁敌技能能让队伍的死亡率下降到2成以下，所以优先度最高，几乎可以无条件通过。玉丝很快就见到了他这一次组队的同伴，剑士罗提斯、弓手蒂娜和枪兵丽莎。一看玉丝是最弱的魔兽使，罗提斯心生嫌弃，丽莎和蒂娜反而觉得玉丝的锁敌技能能帮上大忙，毕竟他们这次的任务是调查，能避开魔兽肯定是最好的。他们反倒是不喜欢罗提斯，这人风评不好，之前组队的队友不是逃跑就是失踪，罗提斯只有同意玉丝加入才能入队，于是玉丝就这样加入了队伍。他们的任务是确认地龙所在的位置，队伍看似是罗提斯打前锋，但实则玉丝早就放出了白狼和史莱姆探路，这就是他所谓的锁敌能力。很快白狼在前方2公里处发现5只狼形魔兽，本来按照他们的能力是能轻松干掉的，但玉丝还是让他们按兵不动，并将锁敌结果通知队友，至少要先报告一下，显得自己不是废物。没想到罗提斯在听见有魔兽后一溜烟就冲了上去，不过这人确实有2把刷子，3两下就将魔兽全部消灭了。大家也对玉丝刮目相看。第1天调查进度缓慢，晚上几人在河边露营，2个妹子对玉丝的锁敌能力非常好奇，一个劲儿的追问他是怎么学会的。见玉丝不愿意说，罗提斯站起来给他解
解围，放哨时还绅士的将最轻松的时间段留给了妹子。玉丝原本是一家黑心企业的社畜，某天加班过头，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带着系统穿越到了异世界，成为了最被人看不起的魔术师。随手摁到一只史莱姆，于是史莱姆就成了他的伙伴。史莱姆把他带到了一处林中小屋，里面堆满了各种各样的魔法书，在系统的加持下，玉丝只要看一眼就能全部学会。史莱姆呼朋引伴，叫来了许许多多的史莱姆，都想要被他驯化。而是在和史莱姆成为伙伴之后，只要史莱姆翻到书，他也能跟着学会技能，进度无比神速。很快，他的职业面板后出现了贤者的第二技能，史莱姆也纷纷学会了说话。自那之后到现在，只过去了仅仅1周，玉丝被史莱姆叫醒，原本站岗的罗提斯不见了。现在白狼正在追踪，并发现丽莎和蒂娜也在暗中跟踪着。半路，两方人马都差点被罗提斯发现，还好史莱姆使用隐形技能，故意搞出动静，吸引走了对方的注意。罗提斯在森林中狂奔，最后来到了一处帐篷里，找到自己真正的老大，要把丽莎和蒂娜卖掉。没错，罗提斯是个故意钓鱼的人贩子，和实力不高又不起眼的冒险家组队，再把同伴卖掉。他之前的伙伴都是这么下落不明的，而他早就猜到了蒂娜和丽萨会跟来，只等他们中陷阱就一网打尽。老大让他手脚快点，根据传说，月亮变成蓝色之时，灾厄就会降临。蒂娜和丽萨明白不能硬闯，于是打算先回去商量对策，却不小心触发了营地周围的机关，行踪被发现，也只能硬着头皮战斗了。然而等到罗提斯几人跑出帐篷，却发现营地周围有一只异形恐怖的魔兽，出于忌惮，准备先行撤退。当然，怪物是白狼和史莱姆拼起来吓唬人的。见几人都撤进了帐篷，玉丝立刻指挥史莱姆包围帐篷，范围冻结魔法，瞬间将整座帐篷冻成了大冰山。史莱姆把盗贼老大装进嘴里吐给了玉丝。丽莎和蒂娜过去一看，好家伙，这不是通缉令上臭名昭著的盗贼老大吗？看来玉丝的本事不只是锁敌这么简单。玉丝不愿意暴露自己的能力，是因为当社畜的时候，好不容易做完自己的任务，就会被同事甩锅。不过看在蒂娜和丽莎没有强迫他使用能力的份上，他愿意相信两人。之后虽然没有了负责战斗的人，但他可以用锁敌能力让他们避开魔兽。见妹子要找营地，玉丝直接将史莱姆扔到空中，获得360度广角视野，成功找到了最完美的扎营地点。不仅如此，史莱姆还能帮忙生火、搭帐篷、做饭、放哨，简直是居家旅行之必备好伙伴。两个妹子直接傻眼，回想起盗贼老大所说的预言，玉丝有些担心，灾厄指的到底是什么？社畜穿越到异世界去工会测试魔力量，他直接把水晶球撑炸了。攻击测试吴永昌魔法，把周围人都吓傻了。吴永昌是高等级魔法，而且基本会降低魔法的威力。玉丝一听明白了，这是嫌他威力小，于是玉丝念出魔法又试了一次，只听轰的一声巨响，整块巨石炸成了渣渣。上集说到，玉丝加入冒险者小队寻找地龙，却没想到队友居然是个拐卖妇女的人贩子。凭借着史莱姆伙伴将人贩子一网打尽后，玉丝走上了带妹冒险之路。一行人来到了风之谷，这座峡谷很特别，偶尔会从山上出来一阵狂风，有人说那是地龙的吐息。小队继续前进，史莱姆们还没有发现地龙的踪迹。玉丝盘算着找一个弱一点的魔法用，于是偷偷扒拉了自己的一长串魔法列表，找到了能限制魔力的魔法，然后用史莱姆刷小怪，边刷边感慨，原来弱小的魔法这么好用。蒂娜还觉得奇怪，为什么他们走了这么久一只魔物都没看到？一听居然是被史莱姆打倒的。两个妹子的三观崩塌了，这史莱姆得有多强？你养的是萌王吗？天空突然变成了不祥的黑紫色，并且在中心出现了一抹漩涡，有什么东西从漩涡中落下，降落到了这片森林里。随着一声犹如核爆的巨响，周围的树木山石全被冲毁，天空又在瞬间恢复了晴朗。随后一只巨大的蓝龙张嘴咆哮，玉丝顿觉不妙，立刻指挥白狼收回史莱姆。巨龙就位于他们后方1公里处，威力远远大于地龙，可谓是真正的灾害级魔兽。于是几人拔腿朝着风之谷跑去。魔兽们不喜欢从风之谷吹出来的风，所以在过去100年内从未出现过强大的魔兽。以防万一，玉丝还是派了白狼和史莱姆在前面开路。史莱姆们各种魔法齐齐上阵，等到妹子们赶到，只看到了被打倒的魔兽尸体。白狼被一只巨熊撵得屁滚尿流，史莱姆一发火球下去，将巨熊烧成了烤熊。不知不觉，白狼已经跑出了峡谷。而就在此时，峡谷内的地面突然一阵晃动，一只巨大的怪物突然从土里钻出，出现在了玉丝几人面前。没错，这就是他们此行要找的地龙。两个妹子吓得拔腿就跑，他们的任务是调查地龙，又不是和地龙交战。可没想到玉丝居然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毫无反应。地龙是吧？看我打不打得动就完事了。于是召集了史莱姆，先用较弱的魔法攻击。地龙的盔甲非常坚硬，打上去和挠痒痒差不多。于是玉丝打算用再强一点的魔法，但他又不希望太过火。就在他犹豫的时候，被惹怒的地龙用尾巴抡起石块砸向妹子，还好史莱姆及时化解了攻击。地龙继续蜷起身体朝他滚动而来，布置在山壁两侧的史莱姆齐齐发动实弹攻击。玉丝被逼到悬崖无路可退，而就在地龙朝他扑来的瞬间，崖缝里突然吹出一股狂
狂风带起了地上大量沙尘遮蔽视线。利用照明术找到地龙的位置后，玉丝一发毁灭业火砸向地龙，恐怖的火焰和爆炸瞬间淹没了整座峡谷。等到2个妹子出来查看，可怜的地龙已经被炸成骨头架子了。妹子们惊呆了，蒂娜还以为是玉丝利用地底的矿石引发了爆炸，殊不知这一爆炸就是人家徒手搓出来的。不过玉丝也没有解释的意思，妹子们得意洋洋地回到工会。没想到吧，我们不仅超额完成了任务，还抓住了悬赏的盗贼头头。看着从史莱姆嘴里吐出的地龙骨头，前台妹子惊呆了，居然有人能从风之谷干掉地龙。立刻就有人通知了上层，讨伐地龙加上抓捕盗贼，小队足足赚了1000多万。而玉丝也被分部长盯上，带去参加了蓝龙的讨伐会议。因为玉丝刚从蓝龙出现的峡谷回来，分部长让他详细描述一下蓝龙的样貌。于是玉丝掏出辅助魔法念写，将蓝龙的样子复制在了纸上。这里的人哪见过打印的技术，当场惊为天人。祭司掏出一本记载神话的古籍，上面记载着这条蓝龙的神话。龙覆盖天空，随着黑暗出现，快速成长，3天内毁灭一块大陆。之后出现了一位神的使者，打败了蓝龙，但是古籍损坏严重，使者到底是如何打败蓝龙的，他们无从得知。30年前，一个太阳和月亮星星重合的夏至，王都的教会举行了一场仪式，而那场仪式的效果会在30年后作用，也就是距今1周前发动。那是一场神灵召唤仪式，按理说在1周前具有灾厄级力量的神明就应该被召唤来了才对，结果神明没出现，蓝龙就出现了。1周前刚刚转生到异世界的玉丝深藏功与名，天空突然再次变暗了，然后又很快恢复了原状。通过史莱姆的观察，玉丝得知每次天空变暗，蓝龙的体型都会变大。为了防止世界被毁灭，分部长决定明天一早集结所有战力去攻打蓝龙。玉丝带着史莱姆到楼下吃饭，得知蒂娜和丽莎也加入了讨伐队。祭司找到玉丝，表示自己收到神签，要将一把短剑交给他。玉丝拿到手一看，发现这把短剑能够集中魔法效力，非常实用，于是欣然接受。明天他就会跟着讨伐队去讨伐蓝龙，到时候肯定会有很多人为此牺牲。史莱姆传来消息，蓝龙正在变得越来越大。玉丝突然想起了自己那场测试后续，轰倒了一整块巨石后，他问负责人说自己的魔法很奇怪，难道是太弱的意思吗？负责人都傻了，什么太弱，是太强好吗？强过头的意思。玉丝这才意识到自己原来挺强的，于是决定趁着夜色去找蓝龙1v1干架。到达蓝龙所在的位置，玉丝留下一只史莱姆共享感官尝试攻击，中烟业火范围太大，于是玉丝调出毁灭业火轰向蓝龙，一发攻击下去有烟无伤，蓝龙屁事儿没有。蓝龙张嘴嘶吼，6根龙角亮起，发射出大范围激光进行无差别轰炸。还好玉丝用防御屏障拦下了攻击，蓝龙的体型再次变大，它似乎是在通过破坏森林来吸收能量，远距离攻击不占优势，为今之计只能近战。玉丝掏出祭司送的短剑，这把短剑能让持剑之人将魔法集中在剑尖，如果能将大范围的中烟业火集中到一处，威力应该会很大。说干就干，玉丝率领着史莱姆和白狼跃下山崖，蓝龙再次发动攻击，玉丝叠了好几层甲才挡下防御。蓝龙张嘴欲要吐息，玉丝抓起这史莱姆扔向蓝龙，魔法传送结界张开，玉丝已经到了蓝龙的正下方，利用跳跃强化和结界为踏板一跃而上，来到蓝龙的上方。一旦蓝龙发现了他，就使用安排在远处的史莱姆发射火球吸引注意。玉丝趁机将短剑捅进了蓝龙的眼中，中烟业火激射而出，蓝龙被巨大的威力直直轰下地面，却没想到这一击居然没能杀死对方。蓝龙甩动着尾巴，将玉丝狠狠砸飞，撞破数道石柱才堪堪停下。这一击让玉丝的蓝直接降到万负，生命也只剩下了一半。狂暴的蓝龙张嘴朝着玉丝发动突袭，玉丝勉强撑开防御抵挡，思索着能够一击必杀的方法。面板上突然出现了天机的倒计时，为今之计也只好死马当活马医。等到蓝龙的攻击停止后，玉丝高举左臂，一道圣光从天而降，将蓝龙击落。趁着蓝龙因为这一击麻痹之时，玉丝骑狼赶到，用尽最后的 HP 将刀刃捅进了蓝龙的脖子，借由中烟业火的恐怖威力横斩而出，蓝龙的脑袋被成功斩下后彻底消散。累得够呛的玉丝带着伙伴们回去休息。一大早，分部长敲开了他的房门，根据祭司说，蓝龙已经被讨伐了，据说这也是他得到的神签。分部长知道这是玉丝的功劳，不过并没有戳穿，而是希望他有需要的时候能够委托工会，多依靠伙伴们。蓝龙讨伐完成后，玉丝也该前往别的城镇冒险了。根据妹子们的推荐，准备前往利克亚尔德。为了确保自己不会再惹上什么不必要的麻烦，玉丝再三确定那里没有什么异常事件，这才告别妹子，踏上了新的冒险。好家伙，这个男主居然不收后宫，简直是龙傲天里的一股清流。走到一半，羊角少女莱亚德突然发来消息，就在玉丝打败蓝龙的地方长出了很多香菇，红色的蘑菇能做出魔力恢复药，蓝色的能做出魔力倒转药，将魔力的状态能将魔力的剩余量恢复到10分钟前的状态。一听到这个，玉丝立刻指挥史莱姆薅光了所有的蘑菇。
于是亚莱德开始着手制作药水，但问题是蘑菇里的魔力含量太高，导致提炼出的药水不对。于是玉丝在异世界搞出了蒸馏法，再加上史莱姆净水魔法，成功得到了干净的水。德莱雅是玉丝捡到的森林精灵，第一次见面时就因为魔石身体不适，玉丝将自己的魔力转让给了他，并解开了魔石上的咒语。魔石里突然窜出大批魔物，玉丝用结界加火一锅端，从此特莱雅德就视玉丝为恩人。玉丝突然发现浑浊的药水颜色很像魔石，是因为魔石的力量中含有龙之恩惠，龙被打倒之后会长出药菇，其中含有充沛的魔力，要是落到坏人手中就会产生毁灭森林的咒力。蒸馏水制作完成后，特莱雅德成功做出了魔力药水，精灵开心的抱着玉丝庆祝，可惜对方是个不开窍的木头。将药水给玉丝制作好后，特莱雅德就离开了。玉丝带着白狼和史莱姆继续前进，森林中泛起了浓雾，白狼突然闻到了人类的味道，一路往前走，然后来到了一处村庄，村子里有人居住，在看到他来之后都挂出了一副诡异的笑，看得人毛骨悚然。玉丝正要离开，突然被村长叫住留宿，并热情地将他带到了家中，端上了食物。对此玉丝表示自己不饿。在得知玉丝只是迷路之后，村长似乎才松了口气。玉丝一扭头，发现不少村民正透过窗户盯着他看，明白此地不宜久留，玉丝立刻动身离开。而在玉丝走后，村长立刻联系了某个神秘人汇报情况，并且准备在明天去采收龙之恩惠。看来他们还不知道蘑菇已经全被史莱姆耗光了。而玉丝来到利克亚尔德之后，发现这里的情况也非比寻常。魔法师想要砍点柴做饭，于是从空间里掏出一把斧子，一斧子砍下去，整排树全部倒塌。不一会儿，原地就堆起了小山一样高的柴堆。但是刚砍下来的柴由于水分多无法燃烧，必须要进行干燥。玉丝从魔兽石界面翻出了史莱姆吸收水分技能，将史莱姆附着在木柴上，水分瞬间就被吸干。史莱姆嘴巴一张，所有木柴都被收了起来，而做这一切就是为了能吃口热乎的饭。苦命社畜穿越到异世界，成为最废柴的魔法师，带着一群史莱姆拳打盗贼，脚踢魔龙。虽然是龙傲天，但玉丝和外面那群装逼泡妹的主角完全不一样，他只想远离麻烦，混吃等死。结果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和柯南是同乡，走到哪出事儿，好不容易来到了传说中的美食之乡利克亚尔德。这里他因为气温骤降而变成了一座冰雪之城，城里取暖的柴火严重不足，导致餐厅不能开火而一直停业。于是为了一口吃的，玉丝跑到外面砍树干燥，一顿忙活，总算是将木柴带回了客厅。但主厨掂量木柴之后表示还是不能用，水分太少的木柴烧起来会很旺，这样无法做出好料理。这还不好办，由史莱姆加湿就好了。再把处理好的木柴递过去，主厨惊为天人，这世上居然有如此完美的木柴。于是马上开火做饭，问其玉丝一共有多少木柴。史莱姆小嘴一张，吐出了惊天巨量，主厨和小姐姐都惊呆了。我去，这史莱姆是不是有点太万能了？主厨小露一手给玉丝做了一道牛排，美味到玉丝当场升天，这简直是他吃到过最美味的料理。但这还不是巅峰，店里最出名的是炖菜，但由于时间有限没有做，而且城市里的燃料供应严重不足，不能只有他们一家为了做饭而浪费木柴。玉丝一听表示明白了，他明天还会再来的。冒险者工会全都是收集木柴的委托，玉丝接下委托，他的想法很简单，只要城里的燃料储备够了，他就能吃上饭了。工会收购的木柴有既定的大小和形状，玉丝来到城东，找到指导员乌加特，了解制作木柴的注意事项。整个城市一天需要5吨的木柴，咱们非常缺乏人手，即使近处的城市都派了人来帮忙，但还是远远不够。想起来在路上路过的村庄，玉丝好奇地询问他们有没有来帮忙。乌特加却说那里已经废弃了很久了，根本没人居住。那么玉丝看到的村民又是谁？看玉丝如此瘦弱，乌加特也没抱太大希望。没想到人家一斧子下去，整排树木应声倒地，然后跟玩似的轻松将树木砍成木柴，整齐的摞在一起，1分钟都不到就熟门熟路的完成了。一众壮汉当场惊呆，虽然很想吐槽，但由于玉丝完成的实在太完美，乌特家完全不知道从何吐槽起。玉丝拎着斧子化身丛林杀手，砍好的木材就让史莱姆干燥运输，数量多到整座工会都放不下。一座城市一天需要5吨柴火，他直接砍了3天的量。史莱姆一吨吨的往院子里吐柴火，玉丝甚至还觉得不够，带着伙伴们继续砍树，从早砍到晚，效率高到让乌特家怀疑人生。第二天，餐厅为了答谢玉丝，给他端上了招牌炖煮料理，好吃到玉丝和伙伴们泪流满面的灵魂都得到了升华，还要再来一碗。但主厨却说，这并非是炖菜最完美的程度，最近种植西亚草的田地被魔兽破坏，品质较好的利西亚草都被吃光了。如果能得到品质最好的利西亚草，他就能做出更好吃的料理。于是接下来目标明确，阻碍吃货吃饭可是要遭天谴的。白狼带着史莱姆在森林中狂轰乱炸，很快就消灭了50多头魔兽。这时他们在森林中发现了一种奇怪的球，将手放上去还会吸收魔力。玉丝明白了，这就是用龙之恩惠制作的诅咒魔石。因为魔石吸收了魔力，所以附近的魔力非常稀少，魔力变少，环境就会变冷，这就是这座城镇变得如此寒冷的原因。石头上残存了别人的魔力，很明显是
是人造的。解开舌头上的咒语后，玉丝又指挥史莱姆去周围找找，他们居然在一片森林里找到了整整108颗魔石，而且集中分布在一片区域里。玉丝判断中心一定藏着什么东西，仔细观察，他发现这座森林的分布很奇怪，像是经过了刻意的伪装。玉丝下令让伙伴们撤离，他要炮轰森林。森林被破坏了还能修复，但如果用了诅咒魔石，就再也不会恢复了。中烟业火轰然而出，原地被轰出一个巨型陨坑，而坑底部出现了一扇老旧的铁门。玉丝干劲满满的准备下去探险，他要帮助那座城市，毕竟他们的饭实在是太好吃了。拉开铁门，地下是一处非常先进的魔石工厂，装置上还有正在制作的魔石。不过随着玉丝的到来，魔石很快失去了光泽。有2个人急匆匆的跑过来查看，发现魔力注入装置出现了问题，于是又跑去通知什么哈比大人。玉丝悄悄跟上他们，打算谨慎行事，结果史莱姆率先一蹦一跳的跑了进去，玉丝只好给他们套了隐形魔法，然后自己返回地面追踪。史莱姆跟着2人来到了一间屋子，液体的身体从门缝挤了进去，但走了几步就被一堵墙挡住了去路，那2个人也不见了。注意到墙两侧的机关，玉丝指挥史莱姆同时拉下把手，果然墙壁打开，史莱姆又爬上梯子，最后来到了一座村庄里，而玉丝也跟着史莱姆的踪迹来到了一处悬崖边，而悬崖正下方正是他们之前路过的诡异村庄。结合这群人穿的披风，玉丝推断出整座村庄的人都是邪教救赎之苍月的成员，正躲在无人居处的村庄里偷偷的制造魔石。玉丝惊天动地的一击破坏了他们藏在地下的诅咒之源，导致所有魔石都处于未完成的状态。哈比大人，也就是伪装成村长的首领，被这一消息吓得瞳孔地震。玉丝的攻击威力大到什么程度，别人还以为是陨石降落砸毁的，哈比也只能自认倒霉，立刻组织成员去森林回收108颗诅咒原石，如果被人发现了就杀了对方，反正诅咒之源被破坏，他们也不会留在这座村子里了。笑死，你们一颗也不会找到的，因为玉丝正好毁了108颗。不仅如此，玉丝还指挥史莱姆将村子包围，调查村中是否还有普通村民进行彻底搜索。很快，史莱姆们发现了一间亮着绿色诡异灯光的书房，于是悄悄顺走了里面的所有书和文件。埋伏在森林中的史莱姆捕获了魔石搜查队的队员，而他们在被捕之后无一例外选择了服毒自尽。书房里有一扇打不开的密室，周围并没有像之前一样的机关，而是在墙上挂了5盏亮堂堂的灯。玉丝灵机一动，让史莱姆分别站在5盏灯面前，随后发动风魔法吹熄蜡烛，大门果然应声打开。而这扇门的后面居然是小型金库，没想到此时有人过来查看，发现文件和资金全都不见了，派出的搜索队也没有任何消息。哈比立刻意识到诅咒之源被破坏不是天灾，而是人祸。而正当玉丝想着反正都暴露了，索性一窝端了的时候，突然听到有成员问，既然对方这么厉害，为什么不杀了他们？那还用问吗？肯定是因为他发现了那个装置。哈比的思想突然低化，当这座村子里的人都被杀光的时候，就会发动净化万物之火，会将一切都净化焚烧殆尽。那个人肯定是发现了这一点，才不会对他们动手的。好可惜，这下不能火烧邪教了。玉丝正遗憾，就见哈比脑瓜一转，目前村子里就剩下他们5个人和那个入侵者，如果他们自杀，那个入侵者绝对会被烧死。于是掏出大刀相约自尽，把围观的史莱姆都吓傻了。还没伤敌先自损1天，果然传销害人。而他们死后，净化万物之火果然爆发了，整座村子都在剧烈颤抖。玉丝也没想到这群人居然会自杀，史莱姆还在村子里呢。他紧急将史莱姆们聚集在一起，用结界包裹，随后释放爆破魔法，借助爆发力将史莱姆弹射回来。紧接着在村子周边布下3层结界，下一秒恐怖的绿色火焰从地底喷涌而出，瞬间将村子夷为平地，并突破了第1层结界。意识到剩下的结界也撑不了多久，玉丝紧急翻看菜单寻找高级结界，然而并没有。很快火焰突破了第2层结界，最后一层也即将碎裂。玉丝灵机一动，用解咒和冰魔法创造出了绝界隔离封杀阵，在第3层结界破碎瞬间，封杀阵发动，4方结界将肆虐的火焰再次笼罩。为了维持结界，玉丝的 MP 再次跌到万负， HP 也在不断的下降。恐怖的火焰将封杀阵撑到接近爆炸，玉丝拼尽全力的苦苦支撑，终于随着一道通天火柱，火焰被封杀在了阵中。原本的村庄位置成了一处深深的陨石坑，玉丝的数值也到了极限，好在最终有惊无险的解决了危机。玉丝回到城中，发现大家都在等他，他去讨伐魔兽之后就一直没有回来，这让大家非常担心。森林里也发生了2次大爆炸，大家都怀疑是陨石坠落了，或许是爆炸的影响，城里的寒流变弱了。第2天一早就恢复了往日的温暖。乌加特和前台小姐邀请玉丝参加庆祝会，玉丝都到场了，才被告知主角居然是自己。多亏了他砍伐了许多木柴，这下就算天气变冷了也没问题。玉丝也不好推辞，于是举杯共庆。因为玉丝打倒了魔兽，餐厅终于采集到了顶级的利西亚草做炖菜。玉丝仅仅尝了一口，就流着泪幸福的晕了过去。等到再醒来，已经是傍晚了。玉丝开始调查从村里带回的书籍和信件，然而所有的卷轴和信件在打开之后，上面的文字就自动消失了，最后只剩下了一份用来外界的暗杀名单，而排在最后的名字赫然就是玉丝自己。已经有一队暗杀小队盯上他了。当龙傲天难
主被杀手盯上后，他会选择怎么做？是冲到杀手面前用超强的实力碾压他们，还是反手去端着杀手老巢？10年资深社畜经验的玉丝决定转身就跑。发现自己上了暗杀名单之后，玉丝刚离开回暖的利克亚尔德，在前台小姐的推荐下，准备前往出产魔兽护具的波基尼亚。在被杀手盯上的时候，玉丝的史莱姆也同样盯上了他们。白毛迫不及待的想要动手，被紫毛用恐怖的眼神强制制止。玉丝只是可能需要暗杀名单中的人，而且冒险者的突然死亡会引起冒险家工会的注意。杀手潜伏在暗中，准备监视他一天。如果发现他没有不会对教会造成威胁，就放过他去找下一个暗杀目标。殊不知他们的情报早就被玉丝掌握了。虽然解决这2人小菜一碟，但玉丝也不想因此被那个邪教盯上，于是他决定开始装弱，让对方认为自己只是个弱小可怜又无助的魔术师。到达波基尼亚后，玉丝带着史莱姆走进了全城最好的魔兽护具店，然后因为没钱被店员赶了出去。走在路上撞到一个男人，被吓得急忙道歉。来到摊贩面前，因为没钱连食物都买不起，于是召集史莱姆让他们去捡零钱，然后到酒吧买醉。虽然玉丝已经尽可能的表现得窝囊，但警惕的紫毛还是决定再观察他一阵子。演戏就要演全套，玉丝来到工会接下狂奔牛的讨伐任务，打算给他们看看自己的实力。如果轻松打倒敌人，就会显得他很强。于是玉丝这次不打算使用魔法攻击，别忘了他的职业可是魔术师，战斗方式是驯化魔兽进行战斗。玉丝干脆的把白狼推了出来，请吧。一直给史莱姆当跑腿的白狼根本没有独自战斗过，一见红牛撒开蹄子朝他奔来，吓得闭眼睛一通乱撞，结果红牛居然就这么倒下了。白狼傻眼了，啥？这是我打倒的？然后猛地想起，对哦，他之前很强来着，只不过初出茅庐就遇上了玉丝，还袭击未遂，被捆成粽子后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哀求玉丝不要杀他，然后就被收为了跑腿小弟，都快忘了自己之前是干啥的。发现了自己其实还挺强的之后，白狼战斗力高涨，3两下就打倒了剩下2只红牛。拥有实力如此强大的魔兽，暗中监视的杀手对玉丝提高了警惕。玉丝一看情况不妙，于是偷偷给红牛加了治疗。红牛再次支棱起来扑向白狼，这没想到白狼就跟打了鸡血一样，情绪高涨的不得了。玉丝反手给红牛加了魔抗和物抗双层增益，帮助敌人坑死队友，结果不小心强化的过头了，红牛就跟变异了一样，一头撞碎了小山，追着白狼到处乱窜。一看好像玩过头了，玉丝也想给白狼加个同样的 buff， 但被对方断然拒绝。这是魔兽之间关乎尊严的战斗，他不许任何人插手，他可是孤傲的狼中之狼。白毛浑身膨胀，暴露出尖牙，咆哮着冲向红牛。终于在一番苦战之后，打败对手，捍卫住了自己的地位。杀手一看，面对这种程度的对手，居然需要苦战到这种程度，这狼也没什么了不起的，于是放下了警惕。瘫倒在地的红牛突然睁开眼，转身就朝玉丝冲来。玉丝下意识地召唤出了大宝剑，顺手把红牛砍死之后，才意识到大事不妙，自己好像暴露了。他愣在原地，紧张地等待杀手对他的评估。杀手也没想到玉丝居然还能召唤剑进行战斗，2双眼睛死死盯着玉丝。或许是他之前的表现太过废柴，杀手最终认定玉丝只是个普通的魔术师，对他们没有威胁，放弃了对他的暗杀。玉丝这才松了口气，刚想召回跟踪的史莱姆，就听见他们在商量下一个暗杀对象。将玉丝没有威胁的事报告给了教会之后，他们接到下一个任务，调查被净化万物之火毁灭的梅西亚村，并杀了修泰伊尔祭司。这个祭司正是在蓝龙危机时送了玉丝短剑的那位。这下玉丝可不能坐视不理了，杀我可以，杀别人不行。于是2个倒霉的暗杀者还没反应过来，就已经被史莱姆冻成了冰块。第2天，玉丝再次来到护具店铺，伙计一看到穷鬼还想给史莱姆挑选护具，立刻脸色不善的要赶他走。店主盖格尔在观察过史莱姆之后，惊讶的瞪大了眼睛，训斥自己的儿子不长眼。这可是目前上门的客人中最厉害的一位，可惜店里并没有这种强度的魔兽护具，虽然可以特别定制，但却有一个严峻的问题，因为玉丝的魔兽实在太强了，他们店里现有的材料无法达到护具的理想水平。儿子一位老爹在说笑，他们可是只史莱姆哎，只看魔兽单个一体当然不强，但魔兽的力量和魔兽史是一体的，只要和玉丝在一起，他们就是最强的魔兽。因为力量太强大，普通的护具难以承受，除非能有更加强力的材料。说着，师傅拿出了小火龙的宝珠，这是十里八乡能找到的最好材料，但就算是小火龙的宝珠还不够，必须要比小火龙更加厉害的小蓝龙的宝珠。不远处的火山旁栖息着不少小火龙，只有少数小蓝龙混在其中，而且实力非常强大，就连擅长讨伐小火龙的队伍都不是他们的对手。但只要有小蓝龙的宝珠，师傅就能立刻做出强力的护具。玉丝表示这事儿还不简单，还顺便问了一下这里有没有大火龙，肯定是有的，但这么多年没人成功讨伐过大火龙。你说你没事给主角立什么 flag， 明天就把大火龙脑袋摆你家门口。
雨丝来到冒险者公会，接下了厚厚一沓讨伐小火龙的任务。反正不管多少只，他都可以用魔法轻松解决。但前台小姐姐却告诉他，魔法对小火龙无效，因为包住的加持，小火龙对魔法有很强的防御力，而且有坚硬的鳞片护体，物理攻击也很难伤到它。唯一的弱点就是水，对着小火龙猛灌10几升的水就能打倒它。难就难在如何搬运大量的水。如果用魔法的话，就需要大量的魔力转化成水，根本没人能做到。雨丝淡定地表示自己很擅长魔法。紧接着，前台又拿出了食人鱼的悬赏，要到达小火龙的栖息地，就必须渡过一条生活着食人鱼的河流，非常危险哦。雨丝说哦，顺便把食人鱼的委托也接了。火山是一座活火山，雨丝担心火山会突然爆发，史莱姆们自告奋勇地表示他们去问问，然后带来了一只火焰史莱姆，当然火史莱姆也成了他们的伙伴。雨丝来到潜伏着食人鱼的河边，据说食人鱼会潜伏在水下进行攻击，但史莱姆们却没有感受到魔兽的气息。虽然想要直接下水找，但是史莱姆们并不会游泳，于是雨丝用魔力将史莱姆们织成了一张大网，捕鱼一样撒到水下，这一下水下的情况就能看清楚了。这时史莱姆发现河底的深处有一个黑漆漆的洞穴，于是就跳进去了2只查看。没过一会儿，一只巨大的食人鱼就被引了上来，张开恐怖的大嘴朝他们咬下。史莱姆网将它牢牢地捆住，雨丝猛地一收杆，食人鱼被拉到了空中，挣脱束缚，朝着雨丝张开血盆大口。雨丝立刻使出冻结魔法，将食人鱼冻在了冰块里，却没想到食人鱼居然冲破了冰块的束缚。雨丝不得已只能把它变成了烤鱼，想给你留体面的拳师还不要。解决了食人鱼之后，雨丝继续朝着火山进发，不知不觉收服了好多火焰史莱姆，眼前也渐渐出现了小火龙的踪迹。雨丝有些奇怪，因为这个时候史莱姆通常都会通知他遇上魔物了，但今天却害怕的抖个不停，因为在史莱姆的认知中，小火龙是一种可怕的魔兽。没办法，只能雨丝自己上了，对着一只倒霉蛋狂浇冷水，没费多少功夫就把小火龙浇死了。一颗宝珠从他体内掉了出来，见小火龙居然能被这么轻易打败，史莱姆们也不再害怕，就这种弱鸡，他一拳能浇死3个。在史莱姆的努力下，雨丝轻松干趴了这一片所有的小火龙，并且发现了稀有的小蓝龙。话说这龙不是紫色的吗？为什么不叫小紫龙？看上去就比普通小火龙要强不少。雨丝指挥10只史莱姆将小蓝龙团团围住灌水，而小蓝龙仍然生龙活虎，而且快速降温的冰结魔法也不管用。既然如此，就别怪他心狠手辣了。雨丝让史莱姆集结在一起，10层冻结魔法叠加，总算是把小蓝龙给冻死了。一颗大大的宝珠滚了出来，史莱姆高兴地吞了小蓝龙的尸体，继续到火山周围霍霍其他小火龙。到了晚上，委托的220只小火龙全部完成，还顺便打倒了食人鱼，前台小姐姐都惊呆了。而且食人鱼平时都会在水下等待猎物，从来没听说过会躲起来的。为了以防万一，小姐姐签了一个魔兽异动的紧急调查票。晚上，雨丝回到店里，拿出2颗小蓝龙的宝珠，顺便将顶级小火龙的宝珠堆满了桌子。打了鸡血的老板很快就给白狼和史莱姆做出了护具，戴上护具之后的移动速度可以说是一骑绝尘，上了强化之后更是10倍速的增长，而且护具也没有损坏的迹象。雨丝又做了魔法测试，威力瞬间放大了好几倍，夸张的效果让老板下巴差点掉下来，护具也无法承受这种强度的魔法。如果想要做出最厉害的护具，必须要用大火龙的宝珠，但大火龙平常都潜伏在火山的岩浆里，偶尔才会露个面。此时留在火山上的史莱姆突然发现，那些小火龙开始变得躁动不安起来。回想起之前的几次事变，雨丝立刻让白狼和史莱姆前去查看附近有没有可疑的人。果然有2个人正背着行囊往火山上走，地面突然剧烈的摇晃着。雨丝打开窗户一看，火山马上就要喷发了。火山喷发，一只巨大的火龙出现在岩浆之中，而有2个可疑的人正背着东西朝山上走去，他们的目标就是大火龙。闲聊之中还提到了另外一个城市欧尔达林。在远处观察的雨丝指挥史莱姆使出魔力撒网，2人的实力不弱，在魔力网撒下来的瞬间就避开了。由于史莱姆是隐身状态，2人只当是魔法师提前设计的陷阱，装作不在意的样子继续前进，但实则暗中等着对方再次攻击。果然史莱姆第2次的背刺就被发现，男人闪现避开魔法网，一剑刺中了史莱姆。雨丝又换方向将2人网住，不出所料又是救赎之苍月的人。在被抓住之后，高喊着口号服毒自尽。雨丝召唤出木精灵检查木桶里的东西，发现是诅咒之水，效力比诅咒模式要弱，不是用来打倒大火龙的，而是为了惹怒对方。将诅咒解除后，雨丝派史莱姆继续观察周围情况，发现小火龙突然开始躁动不安起来。这旅馆招待敲响了雨丝的房门，让他赶紧去避难，马上就要下雨了。大火龙出现的时候，按理说不应该下这么大的雨，只有1次例外，50年前大火龙和大雨同
同时出现，因为大雨而发怒的大火龙几乎摧毁了整座城市。因为有了前车之鉴，居民们在大火龙发怒之前就紧急撤离，但大火龙已经从火山上走了下来，正朝着城市逼近。大家都觉得这座城市要完蛋了，于是得想个办法阻止它靠近城市。大火龙的弱点是水，而在到达城市的路上会经过2条河流，于是就会白狼移动到第1条河川，确认大火龙是否会因为河川而停下。大火龙的每一步都带着恐怖的高温，让周围的环境变得异常闷热，甚至连河水都被蒸发掉了。大火龙在遇到河川之后并没有停下，而是一脚踩了下去，热量瞬间让整条河川都变得滚烫，周围到处都弥漫着水蒸气，数十公升的水能打倒一只小火龙，而大火龙蒸发掉了整条河的水，仍旧活蹦乱跳，而且根本没打算停下，为今之计也只有战斗了。有了家具护持的白狼带着史莱姆在大火龙来到第2条河流之前赶到，终极冰冻魔法一股脑的朝大火龙砸去，但是却收效甚微，冰冻的攻击甚至无法抵御对方的岩浆吐息，继续战斗下去会有危险。于是指挥白狼先撤退，大火龙继续前进，踏入了第2条河流。如果这里也被突破的话，城市就彻底完蛋了。但于斯等的就是这一刻，他早就在峡谷里开始用结界蓄水，在大家和火龙战斗的这段时间里，水量蓄满，等到大火龙来之后再解除结界，如同山洪爆发一般的水瞬间将正在过河的大火龙淹没。水和岩浆导致空气中弥漫着大量的雾气，大火龙渐渐没了动静。白狼前去查看情况，发现对方已经倒在水里不动弹了，以为成功打倒了大火龙。而就在白狼准备回去汇报情况之时，大火龙突然炸尸奋起，对着白狼就是一股火焰吐息。还好玉丝的防御结界放得及时，大火龙被彻底惹怒，朝着城镇的方向凝聚起一颗巨大的火球，他打算烧毁整座城镇。意识到这一点的玉丝紧急翻阅自己的技能列表，在其中找到一个大范围魔法永久冻土的诅咒，虽然要消耗大量的魔力，但如今也没时间犹豫了。带着护具的史莱姆张开大型魔法阵，恐怖的冰柱对着大火龙的火球对冲，最后还是大火龙没撑住，连带着周围的一切都被冻结成冰，化成了碎片。大火龙被彻底打倒，天也放晴了。史莱姆们在原地发现了大火龙的宝珠和一台奇怪的装置。累瘫的玉丝抱着大火龙的大宝珠找到老板，拜托他定制更高级的护具。虽然玉丝说这是大一点的小火龙宝珠，但老板又不是傻子，果然这个冒险家一点也不简单。之后又去了冒险者公会，打听关于奥尔达林的这座城市。天台小姐姐告诉他，这座城市非常神秘，完全不与其他城市建交，没有冒险者愿意去。至于玉丝在山上发现那个奇怪的装置，则是工会持有的人工降雨系统，但是刻在上面的名字却被抹掉了。第2天拿到了大火龙制作的传说级护具后，玉丝就告别老板前往奥尔达林。与此同时，一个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的男人得到了一则神谕，贤者将伴随着死亡而来。龙傲天被人监视了怎么办？当然是放出一只史莱姆跟踪他们。解决了大火龙危机后，玉丝带着伙伴们来到了奥尔达森林。刚进城，玉丝发现这里的气氛非常怪异，工会有2个人面色不善地盯着他。察觉到这一点的玉丝以没有好的委托为由离开了工会，并留下了一只史莱姆听墙角。果然在他走后，那2人立即来到了房间密谈。玉丝的身份已经暴露了，虽然上次杀手判定他并非是需要注意的人，但男人还是主张将他除掉以绝后患。另一个不同意，如果现在动手会引起骚动，工会被救赎之苍月夺取的事就会曝光，他们常年来的辛苦就泡汤了。之前费心弄来的人工降雨装置虽然降下了大雨，但大火龙却被讨伐了。2人准备先和瓦尔特大人报告。与此同时，玉丝这边也来了2个客人，这座城镇已经落入了救赎之苍月的手中。修台伊尔祭司听从神仙来找玉丝，将他和瓦尔特过去讲述给玉丝。从前有个叫苍月教会的组织，是当时还是佣兵的祭司所建立的，为了祭奠死去的同伴而模仿了教会仪式。渐渐的，流离失所的人们加入了他们，而瓦尔特也在其中。瓦尔特非常虔诚且敬畏神，并对宗教充满热情，于是祭司接纳了他，并让他成为了左右手。但他却没有发现对方强烈的野心。在他之后，祭司收到神签，要他解散苍月教会，但祭司不想失去同伴，于是违背了神签。而在几天之后，苍月教会遭到袭击，所有人都被杀死了，只有祭司在同伴的掩护下逃了出去。袭击者的目的是占有日益壮大的苍月教会，而在暗中主导这一切的正是瓦尔特。他们在苍月教会虔诚的信仰中加入了过激的思想，目的是救赎世界，于是就形成了现在的救赎之苍月。瓦尔特统一了这一带一定另有企图，救赎之苍月是祭司创立起的组织，所以他要负起责任。而就在刚前，他又收到了一则神签：世界的混乱之初，污秽之光渲染世界，引导使者授予神之救赎。救赎之苍月就是污秽之光，会使世界陷入混乱，使者将会面对瓦尔特，而能使用凯西斯短剑的人就是神的使者。没错，使者就是玉丝。玉丝不知道的是，祭司没有告诉他神签的全部内容，而祭司和玉丝见面的消息很快被人上报给了瓦尔特。而瓦尔特这边似乎也有自己的准备，他跪在一间充满科技感的房间里，跪求神的旨意，很快得到了和祭司一样的神签。而祭司没对玉丝说的那句则是：随着领导者之死，贤者将降临。玉丝这边同样是疑惑重重，
而就在他第2天再去教堂找祭司的时候，却被告知他们已经离开了。通过联系城外放羊的史莱姆，于斯很快发现了祭司的行踪，对方一大早就离开这里，前往森林深处。祭司带着跟班确实来到了森林深处，用项链破开一棵古树上的诅咒之后，两人通过树洞来到一处地下城堡。于斯也通过森林里增加的史莱姆伙伴找到了那棵古树。相比起祭司可怜的魔法，于斯直接一发集解咒下去，破开了古树的所有诅咒。另一边，在干掉看门的信徒之后，祭司带着跟班单枪匹马闯进了救赎之苍月的总部，并见到了瓦尔特。引导者死亡之后，贤者将降临。为了消灭瓦尔特，祭司已决心按照神签行动，绝不会再让上一次的悲剧重现。信徒们手持武器，将他们团团围住。于斯进入内部之后，发现倒了一地的信徒，果然不会进战的神职不是好祭司。而就在于斯准备越过信徒进入城堡的时候，趴在地上的信徒突然动手抓住了一只史莱姆。祭司在里面赤手空拳痛殴对手，但瓦尔特却丝毫不慌。下一秒，祭司就突然被魔法束缚，紧接着中了一发电击晕了过去。没错，他的小跟班约翰是个反水二五仔，为了引导使者前来而利用他，一切全都是瓦尔特安排的。一开始是因为放置的模式被解除，为了找出那个一定会妨碍他们的人，瓦尔特开始了行动，但对方的力量太过强大，派出围城的魔兽全被消灭。在那之后就是蓝龙现世，之后祭司将短剑交给了使者，使者运用短剑打败了蓝龙。在那之后，祭司怕被救赎之苍月知道使者的身份，就带着跟班躲了起来。然而在这一段时间里，使者一再的破坏他们的计划。然后就是沉睡在岩浆中的大火龙，他们想用诅咒让大火龙变得凶暴，但是大火龙被打倒，计划又失败了。使者的能力超乎他们想象，多次拯救了这个世界，但是这一切都即将结束。他们的计划已经进行到了下个阶段，新的神签将实现他们的梦想，祭司的希望将化为泡影，神将站在他们那边。祭司已决意赴死，只要他死了，使者就会现身，于斯一定会阻止瓦尔特的阴谋。瓦尔特哈哈大笑，地上的信徒突然如丧尸一样扭曲的站了起来。而就在约翰准备杀死祭司的时候，突然一声枪响，于斯打穿墙壁走了进来，他的身后满地都是被打败的丧尸。他还有事想要问祭司，不过现在好像不是时候。轻松拦下约翰的火球，给祭司解除了束缚。瓦尔特仍旧丝毫不慌，地上的纹路不断朝着神的方向流淌。地上的丧尸再次爬了起来，对两人发起了攻击。于斯的能力对付这群小喽啰自然绰绰有余，但瓦尔特和约翰也趁着他们被围攻的机会消失在了门中。瓦尔特坐在神的面前，恐怖的力量瞬间灌入他的体内，瓦尔特的身体不断膨胀。等于斯赶来已经晚了，瓦尔特挥拳朝他们砸来，白狼反应迅速将两人带到了安全区。紧接着瓦尔特的身体再度变形，居然变成了一只可怕的恶魔。于斯将祭司保护在结界内，自己指挥史莱姆发起偷袭。然而瓦尔特的速度极快，瞬间就避开了火球的袭击。意识到攻击太微弱会被闪躲，于斯立刻指挥白狼载着史莱姆高高跃起，大群史莱姆围成一圈，对着瓦尔特乱枪扫射。但即使击中了，也很难对对方造成伤害。于斯大力将身边的史莱姆丢出去，史莱姆吐出用火龙宝珠打造好的护具带上，极快的速度加上魔力加上强化 buff， 果然顺利将嚣张的瓦尔特打穿了半边身体。却没想到瓦尔特居然能通过吸收其他丧尸恢复，并且变得更加强大。即使所有的史莱姆朝他密集轰炸都不管用，看来龙之恩惠的诅咒确实强大。等下，诅咒！于斯意识到了什么，对着瓦尔特的脚来了一发集解咒，果然搅动成了石块。愤怒的瓦尔特挥动着4只手对于斯发起攻击，而就在结界被打破的瞬间，于斯立刻放出魔力网，将瓦尔特禁锢在空中，紧接着释放极密业火，汹涌的火焰瞬间将瓦尔特吞噬。这场危机比于斯想象中的要好解决，但于斯却察觉出了不对。瓦尔特临死前提到了神签，下一秒，神的装置突然光芒大作，紫色的光芒布满了整座地下，所有丧尸以及瓦尔特的身体都化成光被吸收。在一阵无比耀眼的光芒之中，一个人伴随着星星出现了，而那个人自称为贤者。随着引导者之死，贤者将降临。祭司一直以为是他死后，于斯以贤者的身份降临，拯救这个世界，却没想到引导者指的是瓦尔特。神的话里这么写道：远古时有位勇于讨伐真龙的使者，因不敌真龙之力死于非命，就是眼前的这个贤者。瓦尔特为了复活他而献出了自己及信徒的生命，进行了类似神灵召唤的仪式，但对方绝对不会是神。贤者二话不说，对着于斯就是一发中烟业火，整片森林都被轰出了一片恐怖的大坑。还好于斯防守及时，弟弟的城堡已经被完全摧毁了。于斯指挥史莱姆对贤者进行了正义的围殴，但不管多么密集的攻击，对方都能完全接下，并且不断用中烟业火进行反击。一轮攻击下去，贤者毫发无伤，于斯的 MP 反而下去了一多半，但对方的 MP 就像是无限的一样。于斯让史莱姆都聚集在上方，10倍大型范围冻结朝着贤者当头砸下。贤者竖起魔法结界，将冰冻轻松破除。于斯趁着冰块破碎的空档，又是10发火球攻击，恐怖的火球将毫无防备的贤者砸到地上，但位于爆发中央的他仍旧毫发无伤。贤者二话不说，对着于斯叠了
10个极灭业火，而玉丝也用同样的魔法回敬，两股极为害人的力量碰撞在一起，最终还是玉丝技高一筹，贤者消失在了火海之中。但玉丝的 MP 又降到了负数，而等到烟雾散去，贤者又毫发无伤的出现了。他这次没有对玉丝发起攻击，而是高举着手要对世界给予救赎。四散的紫光激活了救赎之苍月放置在各地的降雨装置，不祥的紫色雾气笼罩了整片大陆，很快带着诅咒的雨倾盆而下，这就是所谓的救赎。传说中的贤者要毁灭世界，因为他觉得拯救世界实在是太累了，反正不管拯救过多少次，世界总是会面临危机，倒不如直接毁灭，没有世界就不用拯救了。于是贤者发动技能人工降雨，将诅咒之力混杂在雨水之中。雨丝留在各组城市的史莱姆发来反馈，凡是淋到雨的魔兽都变得凶暴异常，这就是贤者的救世之道。说着，贤者发动极灭业火朝着玉丝轰去，姐姐根本无法抵挡这种程度的攻击，玉丝只好跟着发动极灭业火，恐怖的攻击相撞，在空中猛地炸开。而这时史莱姆再次传来噩耗，大批的魔兽开始朝着各个城市进发。雨丝一手抵挡着贤者的攻击，一手发动魔法击退魔兽，但魔兽的数量实在太多，单凭他一个人根本无法保护周全，更别提还要兼顾和贤者的战斗。MP 很快就因为魔力使用过度而状态异常。而这时树精灵又传来消息，法斯坦的冒险者们都聚集在了广场上，准备迎击魔兽。之前是玉丝保护了这座城市，现在玉丝不在，他们必须要靠自己的力量战斗。不仅是法斯坦，玉丝支援过的每座城市都自发的行动起来，冒险者们携手合作，共同对付这场魔兽危机。玉丝习惯了不依赖任何人，只靠自己埋头奋战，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他有了许许多多能够并肩作战的伙伴。利用史莱姆给残忍的全员上完强化 buff 后，玉丝也终于可以放下心来专心对付贤者。这时祭司再次收到神签，太阳与月亮重叠，与星光合二为一之时，神将降下天罚。然而玉丝抬头看着被阴云遮盖的天，哪里来的太阳和月亮？总之先打就完事了。玉丝喝下魔力倒转药，将 MP 恢复到10分钟前的状态，恢复好体力，站到了贤者对面。贤者问他为什么要保护这个世界，是因为这就是贤者的使命吗？玉丝回想起一路过来遇到的人和经历过的事，表示他只是觉得这个世界还不错而已。贤者和贤者之间即将迎来最后的了断，贤者不断释放极灭业火对玉丝发起攻击，他有着无限的魔力，两人之间的战斗只会是玉丝先迎来极限，而且普通的攻击对他起不到任何作用。而就在这时，玉丝的面板上突然亮起了天机的倒计时，这在讨伐蓝龙时也出现过，难道这就是神签中的天罚？玉丝不再犹豫，对着贤者释放了天机，贤者被一股从天而降的恐怖光柱击中，惨叫着掉在了地上。而一击之后，天机的提示并没有消失，玉丝意识到这意味着能够进行多次攻击，于是二话不说用天机把贤者电到冒烟。然而即便是天罚也无法将贤者彻底打倒，玉丝掏出凯西斯短剑决定赌上一把，而被成功激怒的贤者也准备发动最强的攻击。在天机倒计时的最后1秒，玉丝猛地将短剑扔到空中，吸收了天罚的短剑爆发出极为恐怖的力量，在空中形成了日月星辰的图案，这就是神签中的太阳与月亮重叠，与星光合二为一的瞬间。玉丝接住短剑从空中跃下，就在贤者发动最强攻击的瞬间，6道魔法结界将他们层层包围，最外层是绝界隔离的最强封杀阵，贤者的攻击全都被封锁在了阵中。玉丝一把将短剑捅进贤者体内，在贤者不可置信的目光中，他的身体化为了碎片，天罚击挡而出的力量破开结界，驱散了空中的乌云。玉丝浑身散发着如明星一样耀眼的光芒落地，然后不顾形象的彻底累瘫了。世界再次被守护了下来。玉丝重新解读那则神签才明白，随着引导者之死，贤者将降临。引导者指的不是他，而是瓦尔特和过去的贤者。随着他们的死亡，新的贤者将降临于世，那就是玉丝。趁着夜色，玉丝离开了被救赎之苍月掌控的奥尔达林，赶走了魔兽的城市，在举行的热闹的庆功宴。但救赎之苍月的行动还没有停止，瓦尔特失去联系，神灵召唤失败，导致他的部下全部消失。但是他们不在乎，因为万物净化装置即将完成，一旦启动，整片大陆将被彻底摧毁。但他们最终的目的却并非毁灭世界，而是要打倒就连使者都无法打败的毁灭之黑龙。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玉丝这边正头疼着接下来该怎么办，野外露营的他就被野兽包围了。一只巨大的墨西干头猛虎出现在他的面前，黑暗中亮起了一双双凶恶的眼睛。第二天，玉丝来到一座新的城市，将委托上的狂暴虎拖到了冒险者公会。前台惊呆了，在他的认知中，这么厉害的魔兽是不会被一个人打倒的，于是让玉丝把他的小队成员都带过来。但玉丝说自己没有队友，前台难过的哭了出来。这孩子肯定是无法接受同伴在讨伐中牺牲的事实，精神失常，幻想自己没有同伴吧。面对感情如此丰富的前台，玉丝都不知道该怎么解释。这时工会长麦基亚走了过来，仔细观察狂暴虎的尸体后，确定是被一个人的火系魔法攻击而死的。一听玉丝是魔兽使，他就明白了，传闻中有着一位曾独自一人守护被大量魔兽袭击的城市，并打倒了传说中的蓝龙的会使用魔法的魔兽使
玉丝。此话一出，在场的冒险者目光都聚集在了玉丝的身上。名声大噪的玉丝，这下该如何应对呢？